5月24号呢，阿里巴巴在北京啊举办了首届的全球粉丝经济峰会，那么粉丝经济又一次站到了风口浪尖。今天我们的解码财商呢，就来聊聊这个又一次热起来的话题。话说很久以前的古代中国吧，孔子算是较早的一个意见领袖了，孔老师就是靠粉丝给捧红的。孔子当时有3000粉丝。如果用今天的网络语言来说呢，其中大 V 就有72个，孔老师呢蓄而不作，叹口气呢都有人疯狂的转发，粉丝们呢不管给老师呢缴学费，还送那个腊肉，还帮助老师出专辑，其中《论语》就是学生们呢收集老师日常的微博、微信加工而成的，所以我们说呢，粉丝现象自古以来呢就一直存在。金融行业呢，大家比较习惯用数据和记录来说话，分析一个数据的时候也会考虑多方面的影响因素。所以呢，当我知道呢2014年中国的韩国炸鸡销售量翻了5倍，我就不能不感叹这是粉丝对经济的影响力。为什么呢？因为当时热播剧《来自星星的你》，女主角呢千颂伊吃炸鸡和啤酒的经典对白，说下雪了怎么能没有炸鸡和啤酒呢？所以呢，你看粉丝有多疯呢，它一定程度就决定了粉丝经济有多大的市场。我们再来举几个例子啊，看看粉丝到底有多疯狂。这是现在最当红的韩国影星长腿欧巴，这个宋仲基啊，因为一部《太阳的后裔》，迅速在中国圈粉无数。那么5、6月的时候呢，宋仲基到中国举行巡回粉丝会，部分门票已经被黄牛炒到2万元，而且是一票难求啊。因为厦门的粉丝呢，知道一个酒店促销活动，说订酒店有机会获得宋仲基的粉丝会门票，听了这个消息以后，一口气在这家酒店预订了50个房间。就是为了增加获奖的几率，粉丝的疯狂真的让商家乐得合不拢嘴了哈。而且呢，韩剧年年有，总有一种老公是你的菜哦。我们时间往前推啊，再看看电影《小时代》。虽然这部电影从艺术的角度来说呢，不太被看好，但是因为中国电影的观众平均年龄在22岁左右，这部分人群就是郭敬明粉丝视迷的这个富矿了。因为有着大量的这个90后的粉丝当护法，那么《小时代》这个系列创造出累计超过20亿的票房神话，可以说呢，在这个时代，谁要掌握的粉丝，谁就找到了致富的金矿。因为爱物及乌嘛，粉丝就是最忠诚的消费者，从购买唱片、演唱会的门票到荧光棒，到购买这个明星的原生产品，他粉丝指向性的消费呢，他随时可以创造出极高的一种经济效益。那同时也是电视高收视率还有电影票房的一个经济保障了。何况现在的粉丝已经不是以前买买唱片追追演唱会那个时代了，现在90后这个群体啊，他既有经济能力，而且有很强烈的一个自我意识，他追起星来说主动性和创造性那非往日可比了。记得像小鲜肉组合啊 TFBOYS 啊，王源的15岁生日就是2015年11月8号这一天，全球的粉丝啊，包括北美、欧洲的哈，全球的粉丝纷纷出动。除了在这个 YouTube 啊、这个芒果 TV 啊、那个爱奇艺啊、腾讯呢、重庆电视台啊等等，包下了10段不一的广告，播放定制的这个生日祝福页面，还有这个视频。连美国这个纽约时代广场的1号大厦 LED 屏幕也都播放王源的这个生日。在这个生日前夕呢，粉丝们开始组建公益的马拉松跑啊，捐赠这个敬老院呢、希望小学啊，在韩国还投了50块周期1个月的这个电子广告，承包了台湾主要的干线的公交车体的广告，连重庆飞往全国各地45条的航空，投放了10万张定制的王岩生日登机牌。这个北京的首都机场 T1 航站楼啊，都有王岩专属的这个主题的休息室，面积600平啊。更牛的是什么？有粉丝以私人的名义直接注册了一个
以王岩命名的星星，这种声势浩大的庆生活动啊，让媒体和路人真的震撼不已。无论是线上还是线下，一个15岁的偶像少年能够撬动这么大的力量，真的是不能说后无来者，起码是前无古人吧。我记得呢，美国的这个互联网思想家克莱舍基呢，出了一本书，叫做《未来是诗》的。这本书的副标题就叫做《无组织的组织力量》。我觉得现在粉丝的很多行为，或者说粉丝经济的很多现象，完全都可以作为这个副标题的经典案例和注脚了。粉丝们没有实体性的一个组织架构，但是在追星行动中展现出来的这个巨大的组织能力令人愕然。而且这些追星的举动也并不是花钱就能做到的啊，比如我们刚刚说的时代广场定制什么登机牌，连那个机场这个专属的这个休息室，说明这些粉丝呢，除了有经济实力之外，还有很强大的这个人脉关系和执行力，真的让人叹为观止的。我在知乎上看到王岩粉丝写下这么一段话，他说呢，我们每做的每一件事情啊，都是经过深思熟虑的，是经过数字统计以后才定下的方案。外人说我们是脑残粉，我们不在乎，路人也不会因为粉丝投了一份 LED 呢被圈粉，只有业内人士才会去深究，他们决定了王岩的资源和曝光度。我们的目标是投资商，是业内人士，是要做到现象级的。怎么样，这是不是小瞧了如今的粉丝的头脑和能量呢？其实所谓的脑残粉是因为一种执着，他们已经表现出了超常的一种商业智慧。无论是初衷还是结果，粉丝们呢确实重重地拨响了经济这根弦。如果我们还仅仅是把粉丝理解成追星的那一群人，那就很狭隘了。现在除了追星，一些品牌和产品呢已经成为非常忠诚的追随者，像苹果的果粉、小米的米粉啊，连雷军自己都说小米的成功的秘诀之一就是粉丝经济。最近火爆上映的那个《魔兽崛起》啊，又是一个例证了。魔兽来了，你们人呢？在上海，一位粉丝包下外滩一栋大楼的外部幕墙，打出了这样的字幕，为新近上映的影片《魔兽》宣传造势。首映当日恰逢工作日和高考，但数量庞大的《魔兽》玩家还是缔造了一系列电影票房记录：首日票房2.5亿元，2天票房破6亿元，5天票房破10亿元。而在这之前，北美观影者给《魔兽》开出平庸的 B 加评级。影评人甚至只给出了27%的观影推荐值。一个平庸的电影何以有如此高的票房？排除可能的人为统计因素外，我们看到了一种新玩法的崛起。电影《魔兽》的版权来源于网络游戏，这种玩法的优势在于，只要寄出情怀，就能召唤大量粉丝，赚个盆满钵满。一位资深业界人士总结说，这已经不单是一场电影，而是一场酝酿已久的线下粉丝狂欢。电影《魔兽》就像一个阀门，让数亿粉丝积攒许久的情感记忆井喷。即便不少人自认为是理智粉，但是当人类战士和兽人对决的经典场面出现，暴雪公司的标识出现在大屏幕上时，全场粉丝沸腾了。很多粉丝这么形容当时的感受，一下子头皮发麻，眼泪都要流出来了。魔兽热背后是中国粉丝圈子文化的长尾效应，圈子的存在为线下变现提供了基础。某专业电影统计平台的数据显示，在6月8日凌晨走入零点场的125万人次中，平均年龄为28.7岁，26岁到35岁的观众比例达61.7%。这个数据精准地指向了最早接触到魔兽的那一批忠实粉丝，他们正是当下消费市场最有购买力的群体。美国网络文化观察家凯文·凯利啊，在这个技术元素这个书里面提到了1000铁杆粉丝的理论。这个就是说呢，如果一个艺术家拥有1000个的铁杆粉丝，那么他通过经营个人品牌获得的收入就可以养活自己。因为粉丝呢不是一般的爱好者，有一些狂热的粉丝，这是狂热的痴迷者，他因为喜欢所以喜欢，喜欢就是最重要的理由。他一旦注入了感情因素啊，就算是有缺陷的产品都照样被接受了。现在伴随着社交媒体的流行，微信这些模式呢，让这个粉丝经济呢更深入的有了发挥的这个空间。我们举个例子，
像陈坤的这个微信公众平台，它就是一个付费的会员制，它刚刚推出呢，就已经引来了很多的眼光。陈坤在这个微信平台上面呢，用户是可以通过付费成为这个平台的会员，那么这个会员会分成10块钱的月卡、50块钱的季卡，还有100块钱的半年卡，还有168块的年卡。那么你成为这个会员以后呢，他会根据呢不同的等级享受特权，并且有机会跟陈坤进行互动。根据测算呢，陈坤在这个微信平台上约有100万的粉丝，那么只要有10%的粉丝付费，起码可以获得1680万。那么其实早在这个陈坤之前啊，从逻辑思维的微信付费已经是一个最初的一个尝试了。罗振宇呢，把会员的会费呢统一定为200块钱，半天就卖出了5500个会员，那最终收入起码是100多万吧。当然了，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哦，要想从粉丝身上获益，你就要加以培养，要和粉丝进行互动，有可能一言不合粉丝马上离你而去。那么传统经济时代里面，消费者是上帝，互联网经济时代呢，粉丝是收入之源。我们给大家再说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例子哈，国民老公王思聪，他在一款这个付费问答的 APP 里面呢，回答了这个粉丝面32个问题，入账20万，而且这个问题和分成呢还在不断的增加。这个平台呢，其实也是以前明星专家你问我答的一种语音付费的运用，是粉丝经济和专家经济的一个发酵。从中你可以看到，互联网支付的这个便捷，还有人们网络消费心理的这个成熟，以及明星粉丝自研的变现能力得到了充分的体现。我们解释一下这一款运用的这个规则好吧，就是呢，用户设置的付费问答的这个价格，然后通过对其他人问题的答复得到这笔钱，必须是语音的，时间被限制了60秒。那么问的和答的呢，它共同创造出好的问题。如果你对别人的问题答案感兴趣的话，你可以选择偷听，那也需要付1块钱啊。提问还有回答的人都可以呢进行分成。那么每一个提问和偷听呢，平台都收10%的平台费。我们知道以前的这个著名的医生啊，这个企业的高层、健身教练、各个行业的精英呢，都在使用这个语音问答，每天他们向网友呢要回答很多的专业性的问题。但是当明星和网红呢出现的时候，才真正让这个平台迅速的发酵，像董大为啊、王大陆啊、黄舒骏啊哈等等吧，这1000多名明星的网红呢都参与到了体验，并且分成了。我们前面说了这个王思聪呢，正是开启了一个问题3000万的最高收入，第二天还瞬间涨到4999，这么贵，还是有很多网友进行追捧，上线了30分钟，回答了32个问题，赚走20万。那么排名第一的问题是什么？说，请问您作为亚洲首富的儿子，你的人生还有什么买不起呢？王思聪呢回答这些问题呢，每个问题呢在当天都成为微博搜索排行前10名的，这是一个非常成功的把粉丝经济快速变现的一个案例。我们可以试想一下，如果粉丝呢问一下鹿晗，说关于一个女朋友的问题，那我相信你就看有多少人会选择偷听呢，简直是无法想象啊。互联网除了加速传播之外，它的造星的功能是我们大家有目共睹的，一批一批的素人呢迅速窜升成为网红，每个人呢都是别人的粉丝，每个人呢也都希望粉丝如云呢。在战争年代里面，实力是看兵力的强弱，现在互联网时代啊是看粉丝的多少了，粉丝就意味着力量，哪怕你只是个草根，你只要拥有足量的粉丝呢，你就可以有一定的话语权，你只要有足够的网络的这个平台影响力，你就可能成为一个拉动粉丝经济的新星，那么也可以形成盈利的新的一个模式。只要浏览量有了，相信广告商自动找上门，那么这样素人的这个崛起呢，已经成为粉丝经济的一个新的一种发展方向。2016年，网红取代了2015年的创业，成为最新的资本热词。今年6月16日，上海世博中心的网络超级红人节，新浪微博用一场接近春节联欢晚会的长度，为新晋网红和老牌网红进行了祛魅与加冕。
同时，新浪还连同艾瑞发布了网红白皮书。白皮书中指出，网红已经从现象升级为一种经济产业，以短视频、直播与电商为主要趋势的网红经济受到投资者前所未有的关注。除此之外，还对网红经济的受众进行了一个描述，网红呈现出女性化、年轻化、高学历化的特点。3.6万个账号中，女性达到74%，88%的网红年龄都在17到33岁之间，89%的网红接受过高等教育。数据还显示，网红的分布和经济发展水平也有密切的关系。北京、上海、广东、江苏和浙江是网红分布最多的5个地区，而关注网红的粉丝中，男性居多。我们说到人气变现和熟人崛起，免不了熟，还是要提一提 Papi 酱，2016年的第一网红。半年时间里面 ，Papi 酱用40几个短视频迅速窜红，这在过去任何一个时代里面是不可以想象的。整个知名度的上升渠道也从来没有可能像今天如此畅通。那么 Papi 酱的粉丝量达到1000万，他推送的视频呢，每一条超过10万的阅读量。不久以前，这位姑娘拿到了真格基金1200万人民币投资，而且业内的这个人士呢，把她估值高达3个亿。有人认为呢 ，Papi 酱呢的走红呢，其实是标志了一种新网红时代的开始。那你看啊，今天现场，你有什么话想要跟喜欢你的朋友说的吗？你们喜欢对了，你们都是有品位的人。好，谢谢谢谢，感谢大家，感谢大家。在这个时代里面，自媒体的直播平台给每一个人有了生产内容的机会，你的思想的产物有可能可以走进观众，可以面对市场。那么自媒体这个人气的变相呢，不光是对明星而言，真的像素人崛起，就是人人都是粉丝，人人也都可以有粉丝。根据呢网红产业的一个报告的预测，2016年网络红人的产业产值啊将接近580亿人民币。这个数据呢已经超过了中国电影的总票房，我记得是400多亿啊。那么蛋糕这么大，怎么分都可以分得一块的。魏小波也写过文章啊，说为什么一个开店的网红挣得比一些明星还多。其实在我看来真的一点都不奇怪，580亿虽然是很大，但是呢这个不是简单的一种资本助推实现它的高烧不退的现象，它已经是一个个体意识中国式的一个嬉皮士运动的一个崛起。它与高高在上的明星相比呢，以平民的这种素人的姿态，它可以充实这个社会多元的一种文化面貌，也是以强势主流媒体一次抗敌。所以呢在未来很长的一段时间里面，它能够粘住用户的不仅仅是一个传统意义上的明星，任何一个素人，任何拥有一技所长和有特色的这个人呢，都可以通过互联网，都可以通过受到某一些关注而成为红人。所以呢网红经济和粉丝经济它这个是紧紧相扣的，它将呈现出一种繁荣向上的一个景象。安迪·奥霍尔预言，在未来呢每个人都有15分钟的成名机会，这句话呢在中国的互联网上已经得到了很多次的验证。直播为什么会这么火呢？因为直播平台告诉你每个人都是生活的明星，这是直击网民的痛点。所以素人他通过互联网以各种方式潜藏的粉丝经历带来的甜头，当然也不是我们所看到的粉丝和网红都是真实的啊。近来呢有一份针对网络直播的调查报告显示呢，中国这个网络直播平台大约有200家，那么在直播上呢动不动都有看到上百万人同时观看。那么这些数字是真实的吗？这个直播平台的成本到底是怎样，收益从哪里来呢？这个主播们的收入又是怎样呢？其实网络平台的数据经常被质疑是有水分的，不同的平台水分也不同。有一些房间在半夜里面直播，它显示的这个人数呢10万甚至上百万，显然又是不太科学吧。去年最离谱的啊，9月19号电子竞技的这个公众微信平台爆出了一个斗鱼的直播人数乌龙事件吧。原来在斗鱼平台直播的时候，它显示的观看人数多少知道吗？13个亿，这就是中国人口总量。我们也相信在阳光的背后呢总会有影子了，
事物总是相生相克的。桓彤背后的这种虚假自编自导的公关秀，凡此种种也终会被大浪淘沙的。粉丝经济它需要在多元的共存的一样新的一种关系，去寻找更长远更稳健的一种发展之道。总的说来呢，我们说粉丝现象的背后，它其实反映了一种社会的人文关系。对粉丝来说，在这个参与和互动之中呢，他的内心的情绪呢得到了一种抒发。那么对偶像和网红来说呢，他一方面接受粉丝的供养和加持，另一方面也承担了公众代言人的责任。其实网红和粉丝就是这么一种供养加持和委托代言的关系。那么参与与体验是无动互联的一种本质。偶像或者网红呢，他作为信息的传导者，应该秉持社会正面形象的一种传播，要担当一定的社会责任。意见领袖呢，在进行商业行为的同时，也应该传播推动社会进步的正能量。经营如果到位了，粉丝效应一定是逐步的扩大的，粉丝的效益也一定会持续的发生。反之，我们说水能载舟也能覆舟，用户轻轻的一个手指滑动就可以拒你一千里之外。粉丝经济呢，已经是中国市场经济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它悄然的改变了原有的人与人之间这种互动关系、消费习惯，它甚至有可能改变了一种时代。我们也知道，文明呢是由文化和物质两个基因进行匹配产生的。在以前工业革命时代，由于技术的进步带来时代飞速的发展，走到现在是文化一种变化可能带来你的生活的习性、生活的模式产生变化。那么在不同的时空环境里面，这两个基因文化物质相互不同的匹配，它会产生出不同的一种文明的一种表现。那么匹配的越好，文明的程度就会越高。所以我们说粉丝经济呢，它也会随着时代的变化一直存在下去。感谢收看解码财商，我们下期再见。